我们跑了50-60公里啊，咱们现在补电，补电以后，我们今天要干一个120公里左右的这个路线啊。这一路挺好，湘潭呐，包括伟人的故乡这一块，这个路况都非常好，兄弟们啊。今天我们这个露营地挺好啊，有充电桩的，而且又能那个临时停车休息啊。其实我们有的时候啊，真的是没有必要每天跑那么快，感觉每天走的太那个快了，兄弟们，知道吧？今天呢，老九这个车哈，跑了50多公里，结果的电呢就干下去一半。原因那是啥呢？它是全速开整，3档就是最快的速度啊，最快的速度能达到多少？能达到48、9，能达到50。GPS 能达到50。啊，GPS 能达到50，兄弟们已经是很了不得了。那等于说码表上能干到60迈的速度，兄弟们啊，那你想速度快，那你肯定又要费电，费得多。但是别管怎么说，咱们车上有这个功能，就是说你想慢，我们就用最低档就1档啊，中速呢就是2档，最快呢就是3档啊。但是条件就是费电啊，就是这么简单。老九厉害了，兄弟们啊，还是3块电池开始继续充呢，嘎嘎的。没有毛病啊。杨姐呢，她一大早上她就窜了，所以她提前到这里把电给补上。咱们今天中午啊，就是炸酱面、小面条。上次买的这个宽面，又买了很多的一些细面。昨天晚上杨姐把卤子都给做的好了。前面走了。对。给你们做饭去，我们到地方吃饭。对，然后她一会儿吃完饭，我估计电也都差不多了，他们那就撤了就，我们就继续搁这里等呗。还有100多公里的路嘛，这个过的凉水哈，过的凉水舒服了，兄弟们。我比你俩先充嘛。这小卤子，我跟你说，哎呀，绝了，兄弟们啊！和那天的肉，那家伙，已经上了卤了，已经。香死了，看这肉，我让杨姐切这么大的，是吧？吃这肉卤就得好，大口吃肉。对，看我的碗，我是用那个小盆儿，这家厉害了。1个小时过去喽，我这也快充满了，2块电池。哎呀，吃饱喝足了，睡一会儿。我今天早上8点钟呢就醒了，醒了以后收拾车，把该装的东西给它装满了。就没有怎么睡觉。每天呢，如果这样的话，补几个小时，哎，满了。每天呢，在这个时间呢，兄弟们吃饱喝足了啊，吃饱喝足了，我们可以稍稍的休息一下，因为接下来我们还有100多公里的路。100多公里的路，我们可能要从长沙的边上要穿过去。可能要骑到晚上了，我估计着可能是这样的。